你在做啥？给你们介绍一下，好久没有认真介绍。这边是厕所，是蓝色的拖鞋，有拖鞋，蓝色的。这张床，你看到没？这张床这么大，这张床比较大，刚刚是人就是一个人，是不是刚刚好？因为我们有3个人。啊，结束。哎呀，这个，哎呀，这么嗨？在游轮玩不够，来这里还要玩。我们来吃饭了，一人点了1碗面，你来看看他的面。跟你的脸一样大的面，噔噔。我们有脸，比你脸还大。花灯呢？看我们刚刚买了，不知道为什么是水果捞，它里面没有水果，没有捞。你以为它有料哦？对啊。他干嘛要给我们水果？水果，这就是水果饮料啊。芋圆，你做什么？吃面包，这样对吗？你要吃吗？我不要吃。还出来玩，要坐要躺，美景不欣赏。我有押韵呢。拍啥啦？拍上面的天花板哦。卫星信号弱。这2个在干嘛了？我在炒酸奶，就是直接加整瓶安慕希，然后加料。不稀释酸奶，就是炒酸奶，炒酸奶。然后但是我没办法拍，要帮我拿一下。对，来1、2、3，他们自己做捷运。我们的蟹黄面，哎，你给我白眼，没礼貌。就你害我死，这一栏看起来比较丰富。过来带这个晚上的芋圆，要买票进场，扫码买票，不知道多少钱，80元跟50元。姐姐拍什么，她就要拍什么。回眸，你在做体操哦。妈咪，你看，然后但是丢了，这是我们自己脱水。但是没吃。我们到了捷运站了，来看看我们的。哎，我们刚刚都没有拍片。对啊，我现在拍啊。我们的行李怎么回家呢？这个开货车来接的，噔噔，按钮。然后你冰晶5点。输啊，5点 out。DC 庄家，你快撒呀！他的财富有多少？你看，这都是他上一局赢回来。看我的，没有。哎呦， 5点输了，我输了，被拿走了。你看这个赢家的，再压一颗。这个赢家。这一个。好了，哎呦，按到录影了，我是要拍照。再一次，1、2、3。一个。